大家好，我是小诺。馅饼肯定是薄皮馅饼最好吃了，很多朋友都喜欢吃薄皮馅饼。薄皮馅饼怎样做才能够容易擀开，不破皮不露馅呢？今天就给大家分享经验和技巧。想学的点击屏幕上的有用，一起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350克的普通面粉，往里面加入1颗酵母，搅拌均匀。这里酵母不用放的太多，1克就足够了。搅匀后，再用210毫升的常温水和面，边倒边搅拌。搅成这样的大面絮状，往里面加入10克食用油，然后下手揉成面团。按照这个比例和出的面团是一个软硬适中的面团，面和水的比例是60%到70%之间。在面盆中和好揉面，把它移到面垫上，再好好的揉一揉，把面团揉匀揉透。像视频中这样，再搓成长条，再揪成大小相等的面剂。我这里一共揪了6个面剂，把每一个面剂在由外向内的给它揉圆，揉成这样的圆面团，用手按扁，按一下面团又回缩了，这就是面筋的作用。我们依次把6个面剂全部揉成这样的面团，再给它轻轻的按扁。全部做好后，盖上保鲜膜，松弛15分钟。下面我们来准备馅料，准备1块猪肉，先把它切成薄片。切好后，把它放到绞肉机中，盖上盖子，绞成肉馅。肉馅也不要绞得太细腻了，有些颗粒感，吃起来口感更好。绞好后，把它倒入大碗中备用。接下来锅中烧水，水开后放入1把红薯粉条，用筷子搅拌搅拌，让粉条完全的浸泡在开水中，中火煮上3分钟，把粉条煮至变软就可以了。用漏勺把粉条控水捞出，再过下凉水，这样粉条就不会粘连在一起了。放入大碗中，用剪子把粉条剪成小段，用剪子剪粉条比较方便，粉条不容易粘连，而且不会四处乱溅。剪好后，往里面加入少许的老抽，再淋上食用油，继续搅拌均匀，让粉条既上颜色入味儿，而且不容易粘连。接下来再准备1段葱白，把它对半劈开，再切成葱花。1块生姜先切片，再切丝，最后切成姜末。切好后，把它放入肉馅中。下面我们开始调馅，往里面加入2勺生抽酱油，1勺老抽上色，1勺胡椒粉去腥增香，半勺五香粉，不喜欢吃五香粉的也可以不放。加入1勺食盐，1勺白糖，1勺鸡精，用筷子顺着一个方向搅拌均匀，让肉馅吸收调料的味道，更加的入味儿。搅拌均匀，搅拌肉馅上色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1把提前清洗干净的韭菜，把它整理整齐，根部切掉1刀不要，再将它切成韭菜碎。韭菜一定要提前清洗干净，并且控干水分，这样在调馅的时候就不容易出水了。切好后，把它放入大碗中，和肉馅放在一起，在韭菜上面淋上1勺食用油，再淋上小磨香油增香，用筷子搅拌均匀。先把韭菜搅拌均匀，让韭菜表面裹上1层食用油，这样韭菜也不容易出水了。调味料呢都在肉馅上了。搅拌均匀，再将粉条放进来，然后充分的搅拌均匀，让韭菜、肉馅、粉条充分的融合在一起。做馅饼，粉条呢不要切得太碎了，
像视频中这样长一点没有关系的，这样吃起来呢更加的香。搅拌均匀后，再将它平均分成6份，把它团成菜团子。团好后放在盘中备用。这会儿面团也醒好了，揭掉保鲜膜，取一个面饼，用手按压看一下，像这样不回弹就可以了，直接用手把它按开就可以了。放上我们团好的菜团子，把它包起来，收口处一定要收紧实，收口处朝下，再将它整理一下，把它整理的圆润一些，像这样一个生坯就做好了。用同样的手法把所有的菜团子全部包起来。很多朋友在做馅饼的时候容易漏馅破皮，就是面没有醒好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托盘，在里面均匀的刷上一层食用油，把做好的生坯摆放进来，中间留有缝隙，在生坯的表面也刷上一层食用油，用油封起来可以防止面团干裂，而且还可以增加面团的延展性。全部刷好，盖上一层保鲜膜，放到冰箱里冷藏过夜，放到1-2天都不会坏的，也不会出水，因为韭菜已经裹上食用油了。这样做的生坯我们可以头天晚上做好，第二天早晨直接烙饼，烙出来的饼当做早餐，简单省时，有营养美味。第二天早晨起来，我们把它从冰箱里取出来，取出一个面剂，剩下的面剂再用保鲜膜把它封起来。取出一个面剂，把它放在面垫上，用手压一压，看一下它的韧性和延展性非常的好，压下去不回弹。先用手轻轻的将它压扁，按成一个面饼，然后再用擀面杖把它擀开，擀成一个薄薄的面饼。面团醒好了，想怎么擀就怎么擀，擀到可以隐隐约约的看到馅料了，饼皮非常的薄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但是边缘呢还是有一点厚，我们可以用手再给它按压一下，把它按压的薄一些，而且呢还能把它整理的比较圆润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一个饼皮就做好了。全部做好后，我们准备平底锅，在里面刷上食用油，放上做好的饼皮，用中小火慢烙，晃动一下锅，让饼皮在锅中可以自由的转动，让饼皮受热均匀。烙至一面定型金黄，给它翻个面，继续转动一下锅，让饼受热均匀。如果包的饼不破皮不漏气的话，我们烙出的饼它会随着温度的升高慢慢的鼓起，鼓成大泡。烙至两面金黄鼓大泡，像这样饼就熟了。出锅，再将它对半切开，这样方便食用。这样烙出的饼皮非常的薄，皮儿薄馅多，也是非常的柔软，表皮又酥又脆的，里面的馅料鲜香又美味。当做早餐饼，搭配上一碗粥或者是一杯牛奶，营养美味。隔夜醒面，面皮不反弹，表皮酥脆，内里还很暄软，非常的好吃。喜欢吃馅饼的不妨试试这个做法，皮薄馅多，做法也是比较简单省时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如果你喜欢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转发，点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美食视频。我每天都会发布不一样的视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